嘿嘿，我新加的第一顿水来了。哎，不提啥了，我感觉有点变化了。哎，我给你看看小孩子哥。这土是花园里挖的，粘性太大了，一脚腿就搬家了，硬得很呢，气儿都进不来啊。不行啊，这变得也太难受了。算了，我不活了。别老哥，咱说没就没啊这。哎，这花盆是凶宅吗？咱来一个死一个呀。嘿，这是泥土的问题，浇水之后结块了，这根本没法喘气儿啊。